总该陪我了吧？还是地头小姐好。反正本晚是做锁的，都会瘦的体质，咱还是主打一个精神陪伴，看看最后能掉几斤。十二点下西风锁道，沾上全是雪，穿上冰爪，开始向西峰顶发起进攻。走过长长的青龙背，再登上这个小山坡，12:40已经到西峰顶了。咱就是说，这里的风景真不错呀。今天本晚就勇闯华山最高峰南峰。2:30到南峰顶了，就刚刚的第一峰。小小华山轻松拿下，不知道这是。还有多久才能上得来呢？3:30到长空栈道，那就浅挖一下，等追追吧。我吓死了！家人们，这只是看着高，其实一点也不低啊。这里是我站的，下面就是峰，而且是单行道，必须铁着头往前走。青春没有售价，华山就在脚下。长空栈道一爬完，我今天肯定比追追瘦得多。我们还要顶峰相见哇！到不了一点，我要是顶峰下去了，不了了，拜拜。那我就坐索道下去了。华山很美，下次不来了。7:00终于吃上了热腾腾的晚饭，好闺蜜此刻却饿到在舔栏杆。8:00泡泡脚放松一下。10:00了，废话少说，称体重。